1份小笼包，红烧肉，香辣鸡块，辣椒炒肉，豆角炒肉，宫保鸡丁，干炸小酥肉，黑椒鸡块，肘花火腿，香辣鸡胗，鱿鱼圈，可乐鸡翅，爆炒猪耳朵，炸鸡排，1个大鸡腿，1杯酸奶，打1个笨鸡蛋，正儿八经的搅拌一下，开饭了。